拟 conflict 的这个冲突，我们先来模拟。好，我们来模拟，来练习一下怎么让这个冲突这件事发生吧。好，在让冲突发生之前呢，我们要先请你们，为了避免意外，你们那个 Git 底下的刚刚开了那么多 test Git 的目录啊，你们势必要看视情况要把它删掉，免得等下你们搞错目录。现在呢，你们每一个人应该都会有自己的一个 test Git， 对不对？请你先 clone 自己的 test Git 到本机端。好，请你先执行 git clone 哦，后面是你的账号 testgit.kit。好 ，clone 完之后你会跟我一样啊，当然了，你的档案没有像我那么多，你应该只会有一个 William 的 t_d 还有你自己的档案，但没有关系哦。好，所以请你先执行 git status， 确定现在的这个板控系统里面是干净，没有拼错 status。好，他会跟你讲。Nothing to commit, working directory clean， 就代表你的工作目录现在是干净。所以我们先在模拟这个，等一下，这样操作，我想一下，不好意思，改一下好。好，对不起，我要模拟一下，刚刚忘记讲。我们现在因为冲突通常是多人开发的时候才会发生，所以我们现在我们要模拟两个使用者。那怎么模拟呢？来看一下我的操作。好，首先我先将 Git 底下的目录全部删掉，避免弄。好，现在我用 Git clone。好，现在呢 Git clone， 我现在 clone 同一份，就是我的 William 底下的 test Git。那我把它模拟成两位使用者啊，一个叫做William， 一个叫玉坤哈。好，一个叫做 William。所以他会将这个目录 clone 下来之后，并且把那个目录名称叫做 William， 来看一下是不是名称叫 William。好，没错。所以我们现在等于模拟这个 William 这个 repository， 它就是模拟 William 这个使用者所做的变动。好，我再 clone 一份 ，clone 下来之后，我现在改为玉坤。好，这样子我就模拟成了两位使用者。那这两个使用者现在都是 clone 同一份 repository 的来源，所以这两个使用者里面的资料会一模一样。我们来看一下是不是一模一样。好，这是 William 里面的资料，这是玉坤里面的资料。到目前为止没有问题，没有问题操作。clone 同一个来源下来之后，请你模拟成两个使用者。等一下我们要来模拟这两位使用者，他们在彼此在做这个程式码开发的时候遇到冲突的状况。所以现在我们要先 clone 下来一份。请操作因为等一下会需要这两个那个 repository 等30秒，这应该不用30秒。好，注意哦，那我继续讲哦，还没做完的。好，那我继续讲哦。
现在呢，我们的时序点是这样子。首先，这两个人呢，不要忘记了，这是两个人哦，所以他们两个在同一个时间在做这个开发程式码的动作。现在呢 ，William 他这个人，William 这个人，他开始在做程式码的修改，他在改他自己个人的自我介绍，所以他就改 William 的 T+T， 他加了一行中文的介绍。好，我是威廉姆。好，加完的时候，他改完之后，他就看了一下改的内容。好，没有问题，的确这是他要加的，所以他直接 git add， 然后他就 git commit。好，注意哦，被更改的是 William 点 T+T。好，我就把注解写进去。新增中文介绍。好。所以，请你跟着我操作，先在其中一位使用者，哦，那一位使用者里面改里面其中一个档案，随便哪个档案都可以。好，像我现在这边是改 William 点 T+T 这档案，那你们的话，你们可能是改 readme 或者是 William 点 T+T 或者是自己个人自己名称的那个点 T+T 都可以，就做一行修改。修改完之后 commit 哦。好，那 commit 完之后，顺便 push 啊，把它 push 出去。好，把它 push 出去，一样 git push origin master。好，如果都没有问题，你应该不会看到任何错误讯息。做到 push 完哦。还没做完的举手。好，做完跟我说一下。其实开这个课是为了我自己开的，因为我还有一部分在学校很忙，一直没时间在做那个技术上的精进，所以是靠这种那个顺便就是 think 一下我接下来那种东西，所以接下来回去我们就是校内开发就要全部都走这一套模式。你要 clone 自己的、啊，你没有 clone 自己，除非我开放权限给你，不然你 push 不回来、啊。其实 push 可以改成 push 回自己的、啊，但是因为这是初阶课程，就是比较初阶的介绍，今天我就把很多细节全部隐藏了。再强调一次哦 ，Git 它本身是一个天才所开发出来的，是 Linux 真的是天才，是一个天才所开发出来的工具哦，所以它。你说好听点是威力强大，说的难听一点是，那东西不太好驾驭哦，所以那个一开始会觉得不太清楚是很正常的。那就加油，多看几次，多打几次，熟了就不会了。可以，是他的。但那种更细的东西还要问。对啊，我的那个名称
刚刚有另外再好，再一份。再等30秒，动作快了，30秒之后继续讲，不然这样太慢。照这种时间下去，我看 Git 的系列的课我们可以讲到暑假。但是希望不要，我是希望今天就结束掉它。对，所以等一下可能最后面10分钟的时候，你会发现我完全不管你们，没有啦，没有啦。讲到这个冲突讲完了，其实一般你们学校内部开发理论上一开始前半年应该都不会遇到 branch， 遇到其他问题。没有，他没有这个，你不会有这个。有可能啊。你只会有这个。test Git。而且之后应该要设个门禁。因为越后面的代表前面的基础的那个越扎实，所以后面的课应该要讲前面的课少2堂课的，然后设门禁，那门没有那个的话，我们就门禁不来。这就是我。对啊。好，我们继续往下讲喽，没有问题哦。好，请你记得，我再重新复习一次，我刚刚已经把一个档案做了一个变动，就是 William.txt 这档案做了变动，而且我 push 回 GitHub 了。可是在这个同时呢，不要忘记哦，这是一个同时的概念。在这个同时呢，玉坤这个家伙，他这个时候在坐飞机，飞机上面没有网络，所以他根本不知道 William 这个家伙已经把其中的档案做了变动，并且把这个变动 push 回 GitHub。然后玉坤这时候在坐飞机，所以他就改他自己的。这个时候他在改他自己的。来，我们来看一下玉坤这边的档案的版本。来，首先第一个 double check 一下 William 点 txt 里面有没有中文介绍？有没有？没有哦，因为他们那时候 clone 下来的是还没有更改的版本。他就记得玉坤现在在坐飞机，所以没有网络，所以他看到的是他当时 clone 下来的版本。所以玉坤他开始做类似的事情，只是不一样的是他改他自己的档案。好，他一样加了一行自我介绍。好，他一样做了 commit。先 add 一下。好，玉坤呢，他做完了他的阶段性任务，所以他就很高兴，就睡觉。下飞机之后呢，他找了一个有网络的地方，然后呢，他就很高兴的，可以 push 啊，证明我有做事情，没有在偷懒，所以一样的，他就一样 push origin master， 一样要输入账号密码，出错了，出现一个 error 啊，看到 error 不要紧张啊，稍微仔细看一下。为什么是错误讯息？不太一样。啊，反正出现错误讯息了，我看一下这，你先抓到这边，代表玉坤他 push 回远端，他 push 不回去。为什么会出现这个错误讯息？应该不是啊。对了，没错。来，他跟你讲，更新被拒绝了，因为呢，远端也就是 GitHub。远端已经出现了变动，是你没有的 ，You do not have locally， 你本地端没有的，关键字这一行，所以意思是说，他不给你 push， 因为有人在更新了远端的资料，记不记得刚刚时序是威廉姆在趁着玉坤在坐飞机的时候，把东西变动送回了 GitHub， 那因为有变动了，所以玉坤他下飞机之后，在有网络地方想要 push 不回去，那这个为什么？原因就是因为有别人做了变动，如 GitHub 当然不会让你把东西 push 回去，因为 push 回去，如果在发生了那个冲突 ，GitHub 他也不知道怎么处理，那程式码是你写的，我是电脑，我哪知道我怎么帮你处理冲突？所以他就索性只要有远端有变动是你没有的，他就不给你 push。那这时候要怎么解决？预控要怎么解决？所以请你先做到这个步骤，你应该会看到错误讯息啊。
还没有做到我这边这个步骤的举手。好 ，OK 好，那好了，跟我讲一下。我再提醒一下啊，如果你回去你就真的非常的有前瞻性，马上就在自己校内开始推了 GitHub， 推了 Git， 开始做系统开发。只要你们有这份勇气，真的做了，发生那个任何预期之外的事情，不用客气，可以打电话给我。免费技术资源到好为止啊，不过前提是笔记的东西你要熟。不要到时候我说你先clone 下来，结果你跟我说指定不知道，哦，那这样子就是你的问题了。只要你基本的熟悉度有，那然后遇到是你不知道为什么，或者是我没有讲过的，那保证技术资源到处理问题解决为止。所以这是免费的售后服务。CD 你这个要空白 ，CD 空格要有空格再加点点。就是我的意思是说，我一直找不到谁是那个这样的。我没有开始看。对，我对你是暑假来的，那你怎么就去上礼拜的？上次有没有？所以他现在做的事情是，他现在做的事情是，那你知道？好。对，完全是在。所以你现在是在写网页或写程式的嘛，对不对？只有网页没有。写网页一样，你网页一样，就四个字的东西一样。空白一片，然后把你自己的弄下来。我也是没关系，是不好意思。我只是好奇说，你既然工作需要，上次没有。目前还没有用。这个没有意外，我不会再开第二次了，短期内。不过也还好啦，这其实说穿了，只是你有动力。网络上其实资料一堆，而且中文书也有，只是它比较厚，而且比较难懂。不然中文的东西是都有。这个资料复制到 T 里面的资料夹，然后你就做2个资料夹。出现，就是它模拟两个错，可以吗？不会出现错误是打错。同样的东西复制。对，然后在你现在是模拟在两边都你现在第一个人，加第一个人不会错啊，对，第二个人做飞机啊，对，然后是改不同档案哦。第一个人不会错，因为没有其他人在跟他做其他的。那你我是帮你开 T 里面。那你学校 server 是？对，然后找一个档案，就把它改掉，然后另外一个也是到 T 里面也是改同一个档案，然后也是改同一行。所以你本来是以为是管生，你本来以为你的工作是要管server。对，其实是我觉得。你要先看里面有什么，然后你就找一个档案。所以你本来是。哦，是啊，就是没有人对，请问哪间学校？例如说，你就把这个没有人支持，对人他没有一个意愿，有背景的没有拿去，那我有兴趣去练。他有背景的是在干嘛？他认教认同去那边。比如说把他还改在。他对做这些工作没兴趣。哦，了解。可是他刚刚有打中文。可是你厉害熟哈。对。你就按黑了，然后后面就打字。不好意思，因为这2堂课我还是把它定义为比较初阶的课，所以如果可以，除非是之前没有来，不然之前有来的学员，我是希望有到懂为止哦，所以速度会放慢。那个比较有程度的就请多包涵。也许之后我们也可以来开个 GitHub 的进阶，Git 进阶哦，来讲 Rebase 和那个 Cherry Pick。可是那个就真的要很熟，不然很容易出事。这样就是把这个档案有变动库码，我要把它加进我的 report， 然后这个是提交这次的修改。然后提交到那个不是，这是提交到我自己的这个资料夹里面。你可以 Google 一下，如果你们现在已经做完没事了，你 Google 一下猴子空白 Git， 应该会有一篇文章，也不是一篇文章，一个网站。会教你说什么，连猴子也会的 Git 的教学，你可以现在没事先看一下那种网站。
你每修改过一个档案，你就要重新 edit 那个档案。然后你可以修改很多，或者是修改一个，那你到一个阶段，你就要做commit的动作，然后把这些的变动commit到你这个以后。减 M 嘛，然后就是描述我刚刚做的是这些。对，你没有加减 M， 它就会跳出 PI， 要你输入那个 comment， 那要你输入 comment 那个 comment 去，哎。那现在你还要再改不？不用我现在帮你做好第一个资料。error 了嘛？然后你现在到 CD 空格的点点，然后再到 CD 空格点点2。因为现在是哪个？第一个还没做修好啊，然后是然后再比较所以 git commit 之后还要再 commit 是只有在自己本机端，你要同步回远端就要 push。git push。对。你这边没有特别介绍 ，push 就是把本地端的东西 sync 回远端，哦 push。当然你有 push， 等下你就看到另外一个对应的叫做 pull，P-U-L-L。加的话就 push。啊 pull 就是 push 的反过来，从远端把东西 sync 回本地端。其实可以，就打那比较好正好。但是有时候没有想到不行，所以那来说。好了 ，X， 这边可以吗？还没，没关系，继续啊。好，那我们继续讲啊。这边拜托了。好，我们现在来模拟，这玉坤他下飞机，才刚下飞机就遇到这个惨状，脸色一阵青一阵白。不过他回想了一下他对于这个 Git 的了解，马上就想到，要怎么解决。好，首先第一件事情，你要先确定哦，我们今天模拟的不会，等一下不会发生冲突，为什么？因为一个人 William 这个人他改的是 William 点 T-D， 玉坤他改的是玉坤点 T-D， 两个人虽然在同一个时间都在做程式码的更改，可是他们两个人改的东西不是同一份，不是同一行的内容就对了。所以我们等一下，现在接下来呢，玉坤他就是要将远端的东西拉回来到本地端，所以就打 git pull 一样，后面加 origin master。好，你会看到，怎么跳到一个奇怪的画面？这个呢，这个画面是这样，这个画面是 git 它帮我们将远端的变动，也就是 William 趁玉坤在坐飞机的时候所改的那个中文注解，他把它破回来之后，他帮你做 merge， 然后他发现 merge 成功了。哦 ，git 它在这个步骤会自动帮你做合并，因为合并成功了，所以它直接跳到要输入注解的地方，要你输入这一行这个合并的注解要什么？你可以看到它连注解都帮你写好，所以如果你连注解都懒得写，你就可以直接存档离开，它会自动帮你做合并。来，我故意哦，这是存档离开哦。哦，不要不存档哦，你不存档可能是没有合并哦，存档离开。好，它会告诉你，自动合并成功了，新增了 William 点 T-D， 并且新增了一行。好，一个档案被变动，加了新的一行。来，我们来看一下现在目前的档案内容。来，玉坤一样，这是他自己在飞机上所改的，有中文注解。可是你可以发现，这个时候 William 的中文注解出现了。来看一下 log，git log。你可以看到，哇，好神奇哦！刚刚我在坐飞机 ，William 自己做的事情，现在跑进来。这个是我坐飞机的时候所改的。然后这个是就是所谓的 merge 合并。这个 merge 就是将这一个跟这一个合并在一起。所以会产生一个新的 merge 的画面。现在是插入模式嘛？好，所以心理操作，看你现在操作的是不是可以成功的将这两个变动、这两个人的变动合并在一起。记得哦，合并完了之后怎么样？你要让 William 知道，你要让 William 另外一个使用者知道你已经合并完成了。记得要打 push， 再把你们合并完的东西再送回远端 origin。我为什么说拼错 ？master。其实他们打不用打名字。是可能是减 M， 然后。对。
啊，你就是检验，所以他才跳出来问你说你要干嘛，然后打这个。好，试试看你现在能不能成功的 merge。现在我们这是那个正常的 merge 自动合并哦。所以假设玉坤他改的是登入登出的程式码，我呢我改的是汇入汇出的程式码。那我和玉坤改的东西是不同的档案。那到时候这个合并这件事情，你再也不用人工比对了，Git 会帮我们自动做合并了。你还记不记得以前，如果你有跟别人协同开发，都怎么协同开发？那个某某某程式码改好了吗？有，我改好，放在网方。有，我改好了，随身碟给我，我 copy 给你。这样复制来复制去，你有没有遇过复制到结果复制错版本？结果我昨天跟你 code 的，为什么那个是旧版的？啊，我拿错随身碟给你了。你有没有遇过这种事情？哦，你没有遇过的话，那代表你开发的经验还不够多。这个事情在没有版控出来之前，在业界是个灾难，但是你都要把合并到特别是金融行业。那边就说啊，我同个档案，你也修改，他也修改，我不知道到底谁为主，所以你必须，所以他会接受第一个，但他不会接受第二个，那第二个就要把第一个的档案转回来，然后重新做合并的动作。所以现在就必须做那给出的动作。可以把上面资料抓下来。对，我们抓下来是用 clone 的，clone 是第一次用 clone， 以后都是用 clone。我就把它拉。那我是在这里拉吗？拉 Git 后，然后放在这里。后面它是一样的，我记得我这个是。你的答案都只有一行，所以你一行字一行字，那你的答案如果是很多，但是只有一行不一样，那它就会是，这边是那行不一样，这个是另外一个不一样，下面是同样的，那你就可以针对不一样的跳出切开，但是它会用这三个符号去做分割的形式，那你它下面有没有？上面你把这个删掉，把这个删掉，把这个大家或者是你要把它整并在一起，然后这边做好之后，反正这三种都不可以输出。好，我们来看一下画面哦。然后你再做其他。好，要怎么证明？这个的确是将这个两个使用者的变动做合并呢。你如果只打 git log， 你只会看到基本的这个输出的记录。而且看不出它彼此的关系，所以你要加一个 graph。graph 代表图画图的意思。可加这个图，来我们仔细看一下，给大家看一下，大家不要紧张哦。这个画面是这样，越下面的越旧，越下面的越旧。
然后你可以看到这个星号，这个星号代表这边是有做了一个提交，好，这个提交是谁呢？是这个，好，下面就它的资讯啦，哦，这个是我做合并的，哦，把 Oh my God 这个从嘉豪 Link Master 做合并，就代表这是嘉豪那时候他在 GitHub 对我送的 Pull Request， 我把它合并完之后的 log。好，再来一路往上看哦，你可以看到一路往上看之后，这边分成2条路，有没有看到？一条路呢，就是这条路，这边他做了个 commit， 这人是谁啊？威廉姆。好，我们不要看这个作者，因为我们虽然是模拟2位使用者，可是我刚刚都是用同一份账号去做 commit， 所以你看到 author 都一样，所以我们直接以注解去做，去看它到底是什么。来，看到这份注解，这份注解是新增玉坤自我介绍，你就觉得怪怪的，奇怪。按照我们刚刚模拟的环境，应该是威廉先做 commit push 啊，因为玉坤在飞机上在那个飞机上，他应该没有 push 啊，怎么这时候时间是错的？而且你看一下时间知道，这个是2点52分，这个是2点45分，所以这个是 Git log graph 它预设的行为，它并没有按照时间去排序，它蛮讨厌的，所以它后来多了一个参数。这个参数我已经写在这个协同笔记上面。这参数叫做 order date， date order 吧。它会按照时间点，按照那个 commit 的时间做排序。所以你可以看到，我们再重来一次哦。这个是跟嘉豪做合并完之后，好，再来时序点是这边分成2条线哦。一条线是威廉他先做了一次 commit。好，再来玉坤，他这个时候在飞机上。虽然那时候它还没有网络，还没有 push， 可是那个 Git 它本身会记录你 commit 那时候的时间点，所以这边这个时候这个是玉坤，玉坤是这时候是另外一条线，威廉是一条线，玉坤是另外最后一条线，然后最后呢，玉坤将这2条线做了一个合并，所以最后面这个点又回到了同一个点，所以从这一段你就可以看得到，有2位使用者他们在同一个时间做开发，可是最后很成功的合并，到目前为止没问题。这个图这样看得懂吗？好，我们一路往下看了，你可以看到这边图越来越复杂。那是因为什么？因为这边我们当时是模拟有7位使用者跟我的账号做 pull request， 所以你可以看到我这边的线就是有7条线。好，到最后面一路让合并到嘉豪是最后一次合并的，最后完就回到1条线。回到1条线就代表我将多线开发的内容合并为同一份，一条线就代表是同一份的意思。好，这个是正常合并，很幸运的合并的过程。但是人生不如意十常八九，我们现在要模拟2位开发者改同一份档案发生冲突的时候是什么样的状况，以及要怎么处理。来，首先第一件事情不要忘记了。威廉，我们刚刚只做完 push， 请问玉坤后来做了合并，还有更新到远端的 GitHub， 威廉这时候有没有看到？没有哦。来，我们来看一下 log 就知道，我刚刚只有做 push， 我并没有做更新哦。我们看到我的最新的 log 是新增威廉姆中文介绍，玉坤的中文介绍和合并都没有，所以请你记得你要先做同步，同步是 pull origin master。好，把它拉回来。好，没有问题。这时候来看一下玉坤的档案是不是有中文介绍？有，我的有没有中文介绍？有。Git log 呢？好，我们不用排时间点，我们直接看图是不是对的？好，没错。同步完之后呢，的确刚刚的这个协同开发的过程，的确被我同步下来。好，所以现在威廉和玉坤2个本地端的 report 内容是一模一样，请你操作到我现在这个步骤。好，你会发现哇，用这个板控系统，好像脑袋不能太想睡，或者是不能太不清楚，不然你会不是很清楚我现在到底做到哪个步骤，对不对？所以除了对 Git 的熟悉度你一定要有之外，在业界呢，
也有一句名言叫做下班前不要 commit， 因为你赶着下班，你乱 commit 乱 push， 有时候那个因为赶着下班了，那个脑袋有点乱，有时候就会出乱子。所以业界有一些公司它会规定5点下班下午3点之后不准 push， 你要 push 隔天上班再 push， 避免你 push 完系统炸掉了，结果你下班了，没有人救系统。所以你不可以出来。你虽然修改了另外一个档案，但是你 A 档案不存在。我如果让你修改了 B 档案，那 A 档案我要怎么处理？所以他说你必须先把 A 档案装回来，我才可以再传。比如说处理错误。这个他要做同步改。这是第一，这是哪一个？这做背景吗？没有说你要抓再传，就是你把它第一个我就全部抓。那破的时候就会。那破啊，直接破下来。发现每个破不一样，但是他们又不会重复，因为不是同一个档案，所以他会做自动 merge 的动作，merge 就合并自动合并的动作，然后你就破下来，然后再重新 copy push， 然后再 push， 你再试试看，一直 push origin master， 那另外一个账号要记得破一次。commit 那因为一个账号也是要在只有在 ID 进去，只要破的话，因为他们有在做变动啊。虽然只要拉下来，对，它只要拉下来。现在这边 push 回去之后，它那边就只要破下来。哎，几多？没关系，这边我去另外一个，我就把它加了一个 n 加一个 test 到那个里面，让我回来这边要把它过。